嗨，大家好，欢迎走进老兵说武器。在很多战争片里，我们都能看到坦克的身影，它是陆战的必备品。它那个庞大的身形不仅防守能力好，而且攻击能力也是不在话下。攻击力那么强，人们自然都要想方设法制造一些能够反抗坦克的武器。这一点就有点像矛与盾之间的关系，看似矛盾，实际也是一种平衡，相互制约。大家都知道，没有什么东西是能够做到极致的。如今反坦克武器制造也是越来越厉害，这似乎威胁到了坦克存在的价值。而在2016年，俄罗斯研制出了不受任何反坦克武器制约的最新坦克已经开始服役了。这款坦克的名叫 T-14 主战坦克，它有55吨的重量，重量在常规范围之内。它总长为10.8米，高和宽大致为3米。一般而言，坦克的移动速度都相对缓慢，而这款坦克能够达到每小时行驶90千米的速度，甚至在不平缓甚至崎岖的道路上也有70千米每小时的行驶速度。在速度这方面确实做得挺优秀的，而这款坦克不仅在速度上的革新，它的革新还体现在炮塔方面。相信大家都知道，现在汽车有无人驾驶的，在最开始的时候我们也是大为惊叹这样的创新，而现在无人驾驶这一名词我们已经不会感到陌生了。那这辆坦克的炮塔革新就运用了遥控无人炮塔，与时代很好的呼应了。所谓炮塔的作用大家也都知道，是用来发射炮弹的，而该炮塔配置了全新的滑膛炮，型号为 2A821M， 口径为125毫米，它能够发射所有这种规格的炮弹和导弹，而它的性能在世界上同等级别武器中是最先进的。革新不止一点点，在反应方面也有表现。该坦克身上装有目前性能最高的爆炸反应装甲，这能很好地保护该坦克不受伤害。更加周到的设计是这辆坦克有耐寒的装甲，这能够让它在严峻的天气条件下也能顺利作战。而今俄罗斯也即将要对这款坦克进行量产，量产的数量大概为2300辆，而这新型坦克的价格与它的性能也成正比，一辆高达801万美元，真是一个天价的武器装备啊。不过相信在日后肯定会出现制约该坦克的武器。好了，今天就为大家介绍到这里，视频素材来自于网络，由老兵说武器剪辑完成，我们下期再见。